唐诗三百首，赠萧雨，李世民。疾风知劲草，板荡石成尘。勇夫安知义，智者必怀仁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在猛烈的大风中才可看得出小草坚强的韧性，在动荡不安的时局里才能辨别出臣子是不是对国家忠心。性情勇猛的人又如何懂得道义，而有智慧的人必定心中怀有仁爱。再读一遍，赠萧雨，李世民。疾风知劲草，板荡石成尘。勇夫安知义，智者必怀仁。